网配备了液压倒置减震、对向4沃兹卡钳、前后双通道 ABS， 搭载了400排量双缸水冷发动机。这款发动机出厂带滑动离合，全段锻造铝合金平插，电子快排，可实现手机投屏全液晶仪表，可折叠的定风翼后视镜，都是这款车出厂配置。就让我们听一下原厂蜂窝状天蝎排气的声浪。